重磅敏感时机，美海军船舰停泊进高雄港。美国海军研究办公室 Office of Naval Research 科学研究船汤马斯号赞助商链接美国海军研究办公室 Office of Naval Research 排水量3250吨的科学研究船汤马斯号 Thomas J. Thompson TAGOR 23现正停靠于高雄港9号码头前。中华民国海军新疆舰长吕礼诗稍早在个人脸书揭露此讯息。他受访时表示，该舰下个目的地为澳洲弗里曼特尔 Fremantle 港，如途中需整补，也可南下至菲律宾，却选择在高雄港停泊，其象征意义值得观察。吕礼诗的脸书揭露此讯息，表示该舰由美国大学暨国家海洋实验室 University National Oceanographic Laboratory System UNOLS 使用，并具遥控水下载具 Remotely Operated Vehicle ROV 及自主式水下载具 Autonomous Underwater Vehicle AUV， 可测量盐度、温度、压力和化学性质等水文资料，预计在本月18日晚间11时离港前往澳洲弗里曼特尔Fremantle 港。这种广义的美舰在这个敏感时间来台，引发了无限的想象空间。赞助商链接吕礼诗受访时分析，虽单纯就该舰停泊而言，本身意义并不算特殊，但在此时间来有许多遐想空间。首先，美军航舰可能在下月于东亚一带活动的传闻传出后，高雄港外海为中华民国国军时常演习的反潜第6区，平均水深约500公尺，最深约1000公尺左右，为反潜操演适合地点。假如美国航舰有意自台海通过，也可能在现有资料基础上进一步确认水下水文。吕礼诗也说，该地同时也是1996年台海飞弹危机时中共其中一枚东风15飞弹的弹落点。综合这些因素，其实有很多意涵值得观察。赞助商链接美国海军研究办公室为隶属于美国海军的科研单位，司指美国军方科研与学术单位各种组织的统合工作。